自从看了演员的诞生之后，章子怡的严格犀利真的是让人又怕又爱，不想又空降了另外一个导师，那就是胡军。本身就是有一个长得很严肃的人，批评起演员来，毒舌比章子怡更胜一筹。看来这个节目是要吸取观众的意见，更加严格对待演员的演技了。在最新的一期节目预告中，马可、毛晓彤、谭松韵等几个年轻演员参赛，没想到演完之后，胡军全程冷脸，直接评价，你们都称不上演员，全场哗然，章子怡都愣了。不过随后章子怡还是正常点评，演得确实不好。胡军来之前，导师只有三个人，章子怡、宋丹丹、刘烨。其实说实在话，三位导师只有章子怡是认真的，宋丹丹太过于感情化，对于自己喜欢的、努力的年轻演员不忍心批评，最多的就是鼓励，不能给予中肯的点评。而刘烨就更加过分了，简直就跟玩儿的一样，感觉什么都挺好的。之前节目和章子怡斗嘴，其实冷静的观众都是觉得章子怡的话是有理的，是刘烨不讲道理，既然做了这个导师就要做出样子。